大家好，我是瑜伽舞蹈，今天出来赶海了。刚才家里来客人，耽搁一会儿，差不多要涨潮，所以抓紧时间找货。哇塞，前方有敌情啊，一个黑特别长，前方有敌情，哇，这海鳗，哇，这个头一阵一阵的，哇，我按住气船看能不能抓住。哇，海鳗特别哇，真这一条长得特别好看，超完了。我在这边喝水呢。哇塞，你看这个，哇，这个肩膀特别厚。今天这个断汤那个汤，小孩喝非常好。这个海鳗，这个汤喝对小孩意愿特别高。别挣扎了，水哪一条？哎呦，石头旁一切。给我来点海大货，哇，有点重，哇，不远盘都看到，哇，看到这个头，大家肯定知道什么，看到这个头，哇，我捏得特别紧，哇，看来要盘石头了，要盘一起来，不然不好做。今天我是有吃那个，我是有吃早饭，看能不能盘得动。哇，还一堆呀，这个石头盘得好啊，哇。链条一条来，特别会，捏得特别紧。哇，特别好看，光溜溜的光头钱8着而已，一条来，还一条。来，哇，溪底你看特别黏，喷水了，又一条，这一条1斤多吧，连条也能，也要接近个3斤吧，3斤多肯定都有。哇，这个你看特别狠，你看它在那边渡，海里头在这边渡，你看全爪渡来渡去，啊，这个须动一下它就缩进去。来吧，跟鼓掌鼓下。你看，哇，今天这种肉丝，哇，特别好吃啊！海蛎螺，好吃的海蛎螺，一条红彤彤的19菇躲在这里，哇，你看它要跑了，跑不了了。这条19菇也特别，现在这么大这么厚的，口感特别好。我的土呢？土还在放在这边。哇，10千货！哇，一条老虎鱼在这边。哇，好会躲啊！它这边还有一个头。哇，一下子2条，这边1条。好，这一只比较聪明，躲在最里面，不过还是被我发现了。一条来，我这个不敢用手。哇，你看翅膀张开起来，10千货的虎鱼啊！来，镜头，这一条说一下。哇，这一条是黑虎，又10钱又补的虎鱼啊！哇，有动静，软。还有多一条虎鱼。哇，这一堆，哇！你看这个刺头上看起来，哦，这一条特别会，最聪明，躲在最里面，他一下子捉了3条虎鱼。有19菇，尾巴翘在后面被我发现。那个眼睛特别红彤彤的，直冲。哇，还有一条，啊，这一条，又一条19菇，尾巴一甩的。哇，一条面包，哇，一条这么大，哇，一条红鳗，好大的红鳗，哇，装的这么贵，哇，不行，看来得有点超我，今天这手溜的特别快，来，进，哇，这一条红鳗，哇，这个这么厚，1斤多吧，1斤多肯定有，哇，今天这种口感很好。长度差不多跟乌糟的一个屁呢。哇，天气又闷了，没有那就不找了，肚子咕咕叫，来回去。看收获，今天收获8个2条吧，2条有3斤多一点，还有这一条猛龙，就这种特别会，还有这几个抓几条，还有哇一条这种，就这个海鳗，这个汤对小孩喝应该是非常好。还有今天收获是
捕鱼3剑客，哇，特别给你，还有一条呢，哇，这个在这边。今天收获捕鱼3剑客，连黑100，这一个点100就叫它100吧，连黑100，捕鱼3剑客，这3条也有个8、9两吧，也就有个10几百块钱。今天收获是相当的可以呀、我是吴长，喜欢我记得关注我，拜拜。